我是广义流车长的111年了，8月13号，彰化站8点52分，好像是蒸汽火车来了。哇，第6个蒸汽火车国王。哇，我的蒸汽火车国王。终于今年2022年今年度第2弹。今年度第2弹在彰化站登场哦，第768蒸汽火车国。我下面干嘛？专门多多听不到以及观众朋友，感谢大家，麻烦。呵呵。第668蒸汽火车国王，铭记。谢谢各位大家，拜拜。蒸汽火车鸣笛。我下面干嘛？专门多多听不到这方面，感谢大家，拜拜。